走看看。啊，中年级小朋友，非洲漫步，互相合作。全是有一天小朋友自己跑出门玩，遇到坏人，落入危险中，幸好父母请求仙女的帮忙，发挥柯南的精神，救出小朋友，一家人幸福在一起的惊险过程。那我们现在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丰田国小带来的乐剧《小过历险记》。